问题啊，叫问你个问题啊，你有对象吗？没有啊，蛋总给我介绍一个吧。你看我行吗？行，老铁，撒浪嘿，爱你哦。比心，宝贝，比心，爱你哦。你看不见是吧？我怎么突然发现我要搬呢？我是不是要搬了？你不仅要搬走。你跳 breaking 跳多少年了？我跳了12年，我是全国街舞冠军。哦，你以前叫什么名？我叫谢双，然后两个谢嘛，就是谢谢，我叫谢谢。哦，这个厉害了，全国总冠军，哪一年的全国总冠军啊？09年、10年，连续2年。那2年我也在跳 breaking。是吗？可能那两年我没碰到你，否则我就输了，我就是全国差不多是这个。后来我腰摔坏了，我就不跳了，你知道吗？其实我很厉害的，我跳了18年。哇，前辈啊！他要开到那儿玩的，说实话，低调一点，低调一点。我没有吹啊，我低调点，说那么久让我低调一下吗？太死亡了。不过说实话，我真的跳过 breaking， 我的腰也受伤了，我现在腰椎间盘突出跳不了那个了，我就不跳了，我跳过2、3年，可能跳的不是特别好，我腰椎间盘突出。对，这个受伤的程度非常大，这个舞种受伤的程度非常大，要保护好自己。后来我就真不跳了，我真的跳不去了，你们真不信，我是有舞蹈功底，还不是跟你们扯犊子，你看你们都不跳。非常死亡，社会我蛋总。来吧，开始你们的表演吧，我给你们找个曲儿啊，这个简单点。第一个动作，哎，左边那个美女叫什么名字来？穿黑裙子那个。李小心。黑裙子那个。这个，痴情。痴情是吧？对，痴情。哎，对。那个，这是官方出的题，不是我出的啊！不要害我，跟我没有关系啊！你抱着痴情，公主抱三圈。我抱着痴情。公主抱三圈。我抱她。他不一样，这是官方给我发福利呀，感谢呀。那来吧。太曝光了。这是安全裤，人穿的打底裤，干什么那一天黑黑的？打底裤肯定是黑色的嘛。我穿的是安全裤。你们三个是什么地方的呀？我是东北的，我是哈尔滨人，然后现在人在广东，他们两个是广东人。蛋总，你是哪的？我就是哪的。我不信，广东人有这么漂亮的美女，你忽悠谁？真的，没撒谎。我是你媳妇，以后你是哪的，我就是哪的。你别闹。干嘛呀？上来就混那个媳妇回来？我已婚。我唱粤语歌唱的特别特别好，
看你都是抠鞋的，别抠鞋了，大鞋没带。这么地方，我给你们唱首粤语歌，你们跳一跳。这屋里面有没有广东人啊？除了你俩，没有广东的了吧？这是不是没有广东的了？他们俩就对，他们俩就他俩是广东的，是吧？哎呀，欢迎我们欢啊，欢迎欢！来吧，我给大家唱首广东歌，好不好？我跟你说，我广东歌特别好，是吧？你们就跳老板来投票啊！我早饭都好，帮我们投票，我就唱你就跳来。老铁们帮我们投票呀，老铁们！自己来，别闹，我闲不闲的广东话了，粤语我就不行，粤语我自己都听不懂。Thank you.